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enry。真的好一阵子没有跟大家认真开箱了，因为其实我最近在那个下班之后，我都还会去当我侄子的家教，然后就是弄到很晚，然后晚上回家以后就比较没有时间会去做玩具开箱。那可是我在我侄子那边当家教的时候，我们每次下课的时候，我都会跟我侄子一起玩玩具、玩游戏。然后我们最近在玩什么呢？我们两个就是最近迷上了一个好玩的东西，就是这个。噔噔 Nerf， 没错，你知道就是6岁的小孩，我有一个4岁的侄子跟6岁的侄子，然后他们两个其实最喜欢干嘛？他们两个最喜欢打架，然后他们两个喜欢打来打去，然后这个年纪的小孩呢，就是基本上最喜欢打架啊、打战啊、战争啊、小士兵啊、射枪什么的，所以我就是准备了一把 Nerf 给他们玩，然后因为他们其实打架以前都是用拳头互 K， 然后可是用了 Nerf 以后，然后他们就是有用安全措施，所以他们两个现在都还蛮喜欢打 Nerf。然后我每次跟他们上完家教课以后啊，小白乖，上完家教课以后，我们都会大家每天都会花半个小时，然后就是在玩枪战。然后他们就2个人一队，然后我一队，他们俩就会躲在桌子下面，然后我就当坏人，然后跟他们玩枪战这样。所以我今天就要来讲这个。新的那个孩之宝出的新的系列叫做Elite 2.0。那我这边有4把枪，跟大家简单讲一下，就是这一把手枪型叫做 Phoenix， 然后我这边还有一个散弹枪型的叫做 Warden， 是散弹枪，然后我这边还有一个单发手拉式的单发的射击器叫做 Echo 回音，它这是单发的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。半自动的步枪，这个叫做 Turbine。那我今天会介绍这4把枪，然后我们分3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是先讲每一把枪的特色，然后第二个部分我会试射给大家看，然后跟大家讲说我觉得射力量怎么样。然后第3个我会拍就是我跟我侄子实战的状况给大家看，然后让大家知道说。其实如果真的要跟小孩子玩的话，小孩适合什么枪，然后大人适合什么枪这样子，然后推荐给大家。因为圣诞节快到了嘛，其实我觉得玩这个 Nerf 还蛮不错，因为他们会流很多汗，然后比较不会像之前那样子每天一直坐在椅子上，然后看那个 iPad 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这样跑跳，然后玩一些那种好像虽然说这不是运动啦，可是就至少会让大家会喷汗啊这些，所以我觉得。还蛮不错的，所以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来介绍给大家。好的，首先我们第一把介绍的是这一把叫做 Phoenix 凤凰，然后这个Elite的他们现在弹夹上面都会有这边有注明，你看这边写一个6就代表说它这个弹夹可以收6发子弹，然后他们的 2.0 其实就是改装的颜色做的比以前酷炫一点点，就是主要配色是橘色跟蓝色。那这把枪它这边有附一个这个狙击镜可以打开。那这狙击镜在这个Elite 2.0 系列都可以共用，所以我们就是买了这个枪以后，你就会有这个配件。那配件你就可以搭配到其他的枪上面。那我自己觉得它这个枪是可以放在前面跟放后面这样子后面。可是我觉得放后面比较准，可是它包装好像是推荐是放在前面，可能放前面比较帅吧。其实准不准应该是直接瞄就好，不用看这个狙击镜，这狙击镜只是耍帅用的。那这把枪它的是需要4颗电池，然后电池是藏在这边的，然后它是一个单发的枪，所以就是你要按下面的这个启动它的马达，然后这样子射，这样一发射6发，对，那。这个是手枪的部分，我觉得这把枪还不错，可是它因为子弹在它的电池在前面的关系，所以它前面有一点点重，所以你这样拿的时候是会有点吃力，因为重量都在前面。那这把枪我觉得跟另外其他4把比起来的话，它是一个很轻便携带式行动力比较强的枪，然后它换子弹的这边很滑，就是很好拔啦，就是跟其他比起来，比其他的弹夹有时候你拔起来的时候会卡，可是这把枪我就是觉得意外的好拔，所以这是我觉得这把枪的优点。然后这个就是我的 Phoenix， 然后Elite 2.0。那这把枪介绍大概到这边，那我们介绍第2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介绍第2把，这一把叫做 Warden， 然后它是一把就是小把的散弹枪。它前面可以有8发子弹，所以它跟其他那3把不一样，是它子弹是这样子一颗一颗装上去，它不是弹夹式的。那它的射击的方法就是拉一下，然后你按可以射击。可是这把枪很有趣的是，
它有几个玩法哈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看你上膛了以后，它如果你轻轻按一下的话，你们看哦，你们轻轻按一下，它会只会射出一颗子弹，你看，看射出一颗子弹，然后我不用再上膛哦，我就直接再按一下，我可以再射2发，所以它这个的打法是，你可以先拉一次，然后你可以射1枪，然后再射1枪，它的机动性比较强。那你也可以就是按用力一点，就是2颗一起射，就是你看哦，看我的枪，这样就直接射2发出去。那手拉式的这种弹簧式的那个射速威力会比较大一点点，所以我觉得这把枪跟刚刚那把 Phoenix 比的话，射出来的子弹速度再快一点点。那它散弹枪还有另外一种玩法，就是你直接按住这个trigger 的地方，按住，然后你直接这样子就是上膛的话，它可以直接发射，所以你们可以做出一个那个连发的动作，我示范给你们看，就是这边有4发子弹嘛，我看我连发给你看哦，我按住这边，然后。看到没有？就是它可以做出一个连发快速射出8颗子弹的一个效果，就按住 trigger point， 然后这样子。对，那这把是 Warden， 我觉得这把 Warden 玩很有趣，就是玩法很多变，然后战术很多，然后又很好，又小小的很好带。那可是缺点就是它只有8颗子弹，所以其实你在一兴奋，子弹一下就用完，然后像其他子弹是单颗射，就可以玩比较久。这个就是你可能一兴奋就是子弹就打完，然后你就开始捡子弹。然后那因为这把枪它没有办法换弹夹，没有像其他的枪是你可以身上带很多弹夹，然后你可以随时换，它就是需要填充这样子。那这把就是我觉得很有趣的一把散弹枪，就是这把 Warden， 然后设计也蛮帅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就这样，好，那我们来介绍第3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介绍第3把，这把叫做 Echo 回音。那它是一把单发式的这个手拉单发式的射击器，然后它下面是写在弹夹写10嘛，所以它就是可以填10发子弹。那这把枪重点它的特色是这把枪买来的时候就是这样，然后它有附2个配件，第一个是它前面的这个部分，这地方可以拿掉，然后后面的这个就是靠在肩膀的这个枪托也可以拿掉，所以它拿掉的时候就长这样。其实跟刚刚那把手枪这个 Phoenix 比的话，其实是大小再小一点点啦，因为 Phoenix 毕竟有装那个有马达，然后有要装电池，可是这把枪轻很多，那个 Echo 轻很多，然后它是一个单发式的，我可以拉给大家看，它就是这样拉，然后单发射击，然后因为是单发的关系，然后又是弹簧式，所以它这把枪应该是4把枪里面的那个射速是最快的。我自己的感觉，我没有测速器，可是我目视的感觉是，它这把枪的威力是最快，然后单发，然后特色就是有配件嘛。然后另外一个要注意的是，就是因为它是你是射1枪，然后你补1个，所以我在玩的过程中，我有时候会卡弹，因为你知道这种手动式的东西，有时候你会拉不好，所以有时候会有一点点卡弹的情况。可是还好，大部分的时间不会影响游戏体验，那是好的。然后就只要注意的说，你在控制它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就是你拉的时候你要确实就是拉到底，然后往前推。这把枪我会比较适合就是年纪比较大一点的小孩用，因为其实小孩比较没有耐心，如果他突然卡弹的话，他就会觉得说，这把枪好难用，我不喜欢。所以小孩的话，我会比较建议一些比较简单，像半自动的枪，或者是我刚刚讲的那个散弹枪。对，那好，那所以装上去就是这样。那其实这2个配件呢，你是可以装到其他的枪上面的。我可以看我最喜欢的组合，就是把这个 Echo 的这个配件拿掉，然后把它放在这个 Phoenix 上面，我觉得这把枪装在 Phoenix 上面，整个 Phoenix 整个大升级，有没有？就是变得蛮帅的，然后又还有狙击镜，蛮帅的哈。这样，好，不忍不住就是再多射几下。对，那那把枪的特色就是它有配件，可以跟其他枪搭配，好吧？那我们来介绍最后一把枪，最后一把枪也是我最喜欢的枪，给大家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介绍第4把枪，这把枪叫做涡轮，这把枪也是我最喜欢的一把枪。那为什么它叫涡轮呢？因为这把枪是一把自动的射击器，它跟 Phoenix 刚刚那把手枪一样是用马达驱动，可是 Phoenix 是单发射击，那这个涡轮它是可以连发射击，你只要按住这个，它就可以呈现连发的状态。我来表演一次给大家看，这边准备哦，启动，对，就这样。
你们看完了吗？一口气射完18颗子弹，然后对，这把枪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它可以狂射，射得蛮爽的，所以对我来说我比较喜欢这把。可是这把有一点重，所以小孩拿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吃力，尤其是对比如说6岁、7岁的小孩拿可能会比较有点吃力一点点。那好吧，那我们现在来实际射击给大家看吧。来做射击练习。那第一把枪是 Phoenix， 我们来试试看，它这把枪有6发子弹，我们来试试看6发子弹可以打中几发。好，开始喽。命中率大概30%。那我们来测试第二把枪，一次射2发，然后我射4发，看看可以打中几只。准备测试开始，第一发。好，打中2只，命中率大概也是30%。可是我觉得散弹枪比较好，因为它射出去2颗子弹，然后范围比较广一点，打中比较容易瞄准一点。对我来说，好，我们来测试第3把。我们现在来测试第3把枪，第3把叫做 Echo， 它这个是单发弹簧式的这个单发手动枪。那我们来测试看看咯，我已经上膛了，它一共有10发子弹，那我们看10发子弹可以打中多少只？第一只。第2只，差一点。好，10发子弹也是打中2只，命中率也都是30左右，可是还蛮难的耶。对，给大家参考看看。Turbine 18发的自动射击器，我们来看它18发子弹能不能把前面5个 target 打倒，来试试看咯。准备。有了。18发子弹连射状态把这些 target 都打倒了，所以射不准的人其实我强推这一把，好不好？就这样。你要跑吗？我要被打！不要打我！那你过来啊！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全部测试都测试完了，然后我们实战也打给大家看过。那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有没有觉得说从影片中看得出来说哪一把枪比较适合，就是你们家的小朋友啊，或者是你们自己？那好，那我现在来做一个总结，就是如果说以小孩子来说的话，小孩把玩性，然后容易度啊，然后爽度啊，这个的话，小孩的话我会推荐就是这把电动的 Phoenix。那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自己在玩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把 Phoenix 跟那个Turbine 比起来的话，其实 Phoenix 比较不太会卡弹，因为它是单发射击，所以它其实卡弹的几率非常非常低。那因为你知道小孩子如果碰到卡弹的话，其实他们可能不太知道怎么修，不知道怎么样把子弹拿出来，然后会比较就是没有耐心一点点。所以如果我要推荐给小孩的话，我会推荐这把 Phoenix， 因为比较好上手，比较不会卡弹。那6发子弹其实也够射，然后也不会说到很重，小孩可以这样拿着这样跑来跑去玩。那第2把我觉得如果比较适合小孩子的话，那就是这把手拉式的这个散弹枪，那个 Warden， 因为它其实也不太会卡弹，它基本上就是很简单的，它装子弹的很容易，因为没有弹夹，很容易装子弹，所以小孩在地上抓一把，然后就可以填子弹，然后
这样子马上就可以射击。然后因为它这个手感呢、这个握把的地方还蛮大，所以小孩子其实还蛮容易失力的，就是这样失力，他们是蛮容易失力，然后开枪的。所以对小孩来说也是一个比较对小孩 friendly 的一个设计的一把枪。那我会推荐这2把给适合小孩。那另外就是因为小孩可能准度比较不准，然后所以你射散弹枪一次射2发出去，可能比较容易打中，会比较有成就感一点点。那我会推荐小孩。好，那再来讲大人的枪好了。大人的枪先讲这一把就是 Echo。那 Echo 它的优点是因为它后面的枪托跟前面这个部分它是可以拆卸，可以装在其他的枪上，所以我觉得这把枪的定位比较适合是属于你有一把你主要的武器，这把算是辅助的，然后你可以加一些特效，加一些有趣的装备去跟你的主要的武器这样做一个互换，然后调整，也算是好像有在就是组装的这种感觉，会享受这种组装的乐趣的话，我会推荐就是这一把 Echo。那 Echo 要注意的是，就是为什么我之前没有推荐 Echo 给小孩玩呢？是因为这个他们上膛的部分是上面这一块对小孩来说，就是我们成人就是这样子拉，可是对小孩来说，其实抓住一个手把然后往后拉的这个动作，其实对小孩来说手比较没有那么有力，不像是就是刚刚那把散弹枪是这样子抓，这个是要这样子的，所以这把枪也比较容易卡弹一点点，所以我会比较觉得说这把枪比较适合大人玩，然后而且这把枪的那个就是射出来的力量会比另外那2把强一点点，所以我会觉得小孩玩的话，比较适合大人啦，因为大人比较会像说哦，如果距离很近的话，他们就不会开枪，然后小孩可能就比较不会 care 距离安全，所以就会乱射这样。虽然说其实 Nerf 是很安全的，可是我说如果以射击力量来说的话，这一把我觉得比较适合大人。那最后我觉得，其实我最推荐大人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一把那个什么 Turbine 哦，那个涡轮。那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可以装18发子弹，你可以慢慢玩、慢慢射，然后再来就是你连发的时候那个爽度很够。所以这把枪，我其实如果要我推荐的话，如果是大人玩跟陪小孩玩的话，我觉得大人的第一把枪可以直接买这一把那个 Turbine。如果说预算比较高一点点的话，其实没有贵很多，贵一点点。那我会推荐这一把。那这一把的缺点可能就是它有一点点容易卡弹，就是它的那个，我不知道你们看到我射的影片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我有时候子弹射出去的时候，中间会有一小段是会卡住，然后卡了可能1秒钟以后，它会自动再射出去，所以可能是因为自动步枪的自动射击器的关系，它会比较就是会有一点点那种卡卡的感觉。可是我觉得如果你子弹就是好好装的话，应该就是卡弹的几率应该会减少很多。所以其实我最推荐的话，会是推荐就是这一把那个 Turbine， 这也是我4把枪里面我最喜欢的这一把枪。那好啊，那其实总而言之 ，Nerf 的介绍大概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然后我觉得圣诞节到啦，其实可以买一些这种 Nerf 玩具枪，可以增加那个亲子的趣味。那双12快到了，虾皮快到了，其实虾皮的全站有一个好像85折折价券，还有88折折价券，其实都可以用在那个孩之宝的官方旗舰店。那官方旗舰店上面，他们好像还有很多暗型，好像光这个东西好像就打8折。然后我记得好像是买有一个区，这个里面也包括在里面，你买2件好像可以再打85折。那除此之外，他们好像还有全站那个商城里面的折价券，好像是满2000折200吧。所以其实折完了以后会非常非常便宜。那我觉得如果大家看这影片有兴趣的话，其实可以去逛逛，然后双12的时候可以把这些折扣全部用起来，然后买一下，就是应该可以就是用最少钱的状况下买到最大的乐趣。那好吧。那个分享大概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然后这一次的开箱算是我蛮认真开的啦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比较童趣一点的玩具。那我以后也会就是开类似的东西啊，然后当然成人一点的玩具我也会继续开。那希望大家就继续支持我喽。就先这样子喽，拜拜。